各位同心，今麦开始上课啊！大家请坐。各位同心，现在开始上课，请大家就坐，谢谢。各位同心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好者，啊，这个老过来，那个老过来，这个老老伙啊。老伙啊。无伊就国语文刷。哦，国语文刷，好好好，好好好好好。我是在讲真话，一个正日本人吼，今仔也无看的。我是做歹势。因为我讲啦，尽量少年人来吼，敢那较理想。啊，迄、那个老伙仔是大概是十几年厝的，十几年厝的，可能是交好，也是大前几年是正日本人啊。走了三年吼，哦，一年龄真大。我说歹势，我是甲讲，那来是应该是捌伊啦吼。各位，咱今仔过来组织啊，百几个人吼，啊，伫这个集镇啊吼。接政权啦吼，脚步愈近，拄则甲秘书长开圆桌会议吼，有讲一寡代志，等下甲透露恁听吼，恁的信心十足。恁较要紧的是，高级班读完去法律职务，或者是职前训练，因为你即摆你是高级班上完，你要等下你的周报道，报道法律甲职务也该安排。安排了后，职务会过来一个两暝三日，你敢知影这个意义伫底？要唔知吗？恁大家人拢爱照这个遵守这个来做，要甲你讲的，就是讲，你若无紧来做职权的点招，你职务可能会由民进党来抢。我昨日去拜六去台南州演讲吼。这个给您报告最新的消息，这个是第二个消息啦。第一个消息是柯点在市长两礼拜前来这演讲，伊给您秘书长讲，国民党吼渗透伫咱内面，要给您分化；民进党吼透过美国跟你讲，你民政府凭啥要执政？咱凭啥要执政？伊讲，我民进党要分。啊！你敢听？要分，你要用啥来分？咱是伫遮读法律，读了解着台湾真正法律国际的地位啊！啊，你民进党唔是啊？等下我讲民进党的代志啦吼，即摆要甲你分啊！啊，要甲你分，咱有保障着咱四千个人终身职的，这个校长吼。我甲你讲，你来我甲拍起回你的。你也对，吼、哦，你啊啦，不要紧啊，这政府公开，这个美国冇准的对，你啊个百几岁对，你啊个你无爱你下呢，啊，这咱的保障呢，哎，哦，我还那少年呢，来你啊，那这样，哎，你要赶快去推荐给别人，让法理让人家知道，让你的同学他们都进来啊、哦。那么，咱在这个地带咱就王定武，你知吧？伫电视台啊，新闻台咧看迄个无哈？伊伫六月有一个民进党个代表团去美国，同款的意思。伫2011年，萧美琴去甲美国讲，讲恁美军要入来啊，啊，我民进党要安怎？不，我民进党要安怎啦？我定讲个民进党，民进党，我民进党要安怎安尼啦？美国甲讲，伊讲伊要就地来变作民政府啦。哎、欸，你这笑笑了对，美国甲讲 no， 对不？你甲都冷笑嘛，对不？伊讲不可能。啊，你即卖是民主是咱唯一合法，因为咱是原告者，
台湾现在有几个民政府？五个。你都扯啊。伊拉克有几个？七个。啊，倒一个正的，咱现在来竞，对吧？那个离咱上近的旧年分出的那个了尾仔囝，前几日去占台湾省政府，对吧？对吧？伊迄内面有两个带头的美国人，拢说带做不行，甲我共姓啊。迄是美国籍的，啊，踮里要遣散出来啊。剩的200四台游览车106个，即摆起诉6个。剩的遐的人，警调单位一日的厝，甲你做笔录，有可能拢起诉，因为伊是非法的组织，嘛毋是咱正咱台湾民政府保护下面的。动心，安尼已经起一个，对不对？后手要四，要三个哈。第二个就是啊，迄、个美国人，美国人，迄个叫做何瑞远，叫做美属美战，伊叫做美属美战。啊，咱这个伫台湾新政府迄、个即马拍出人外，迄、个是美属要独立，无法度独立啦，哦，无法度独立嘛。等下再讲哈。这个美属美战。美国无爱，美国的国会通过，阮美国无爱阁增加海外土地，咱拢上口上吼，所以伫迄个波多黎各即卖要阁切身避免啊，一年甲美国摕90几亿，免做兵足爽的，大家食甲肥肥，啊，所以无可能，所以迄个嘛 cancel， 啊，阁一个是有这日本的啊，迄、个旭日会啦，啊，一个是啊51州。哦，这拢无可能啊！所以，恁今仔个实在是行来到这吼，我定在讲，我真抓点咩白，我恁实在是精神小好香啦，好报吼！你有意瞧迄落呢？也是有意拜拜一下呢？好安尼吼，真正赞的。哎，我咧讲爱安尼轻松啦吼，因为法律吼足深色，你听下无？你也度孤，你若无度孤，你就是足敖，要不绝对度孤的啦。哦，迄战争法，我就爱讲过，讲五条法律，五种物件合起来，俺秘书长研究3年呢，伊研究我啥物程度，你知无？迄一间厝吼，只要15平内面，除了有在困以外，出两册。我看伊咧若困册，可能个册牵着。伊研究个安尼吼，去找到真理。伊伫2005年出一本册，甲何瑞远出一本册，叫做《台美关键报告》，伊要去认定是美属的地。所以，因为迄当时伊这本册出来了后，民进党拢甲笑。我伫顶个月摕一本新台论去送阿局啊，王局长啊，咱台湾有救啊！民进党吼，甲国民党选起，你安那选选咩呀啦？包括即卖你咧讲柯文哲要到台北市选来滴，我甲你讲，得去跋杯跋足久个啦。国民党哪有可能台北市献乎你啦？用心计较，伊嘛不可能你掉啦。台北市迄个所在是国民党用石头算都会掉，我不爱骗你。唔免讲低啦，讲低就咱那个批评啦。台北市迄个所在基本上就是中国人的所在，你讲台湾话绝对爱透过翻译啦。都有影个呀，啊即卖。现在我们在要招东心啦，要招要上课，足困难。啊，大家吃饱在咧等，你若集中，我嘛有。我讲你吃较歹，咱袂让咱南部人起来吼，对不对啊？咱南部高雄、台南、台东才坐啊，就讲你台北人管啦，对不对？我甲讲嘛，咱南部人要去管台北，对不对？对。对吼。拄只必须得讲一个消息，一个互恁分享一个。咱是咪看到这个片啊，叫做《一个中国政策》，有看过无？这地是最近美国20个单位解密6地其中之一。这个大吼，咱已经送予相关的、有关的人啦，包括咱优先的人啦、民进党的啦，或者是单位。这个大送予国民党的政治单位的官长的人。看一下吼，伊讲阿凯安尼，阿阮较早拢唔知，
我讲你若要知，你就去要读册，还有人个电话，对不对？伊讲，啊，若安尼以后对着台面上爱较客气的呢？是，正确。伊有哪会惊？迄警察属相关，你知无？啊，无啦，以后啦，以后咱要管的，对啦。我前早有讲嘛，讲迄个警察讲，他问讲，啊，恁以后管警察的啥？我讲，阮是黑熊部队。伊讲，黑熊部队队长是咩人？我讲你要熟悉呢，先来上课。三科二的有大无？三科二，我讲你三科二的无大啦。阮的大队长吼，两粒星。讲实话，法律啦哈。国民党一派来接管台单程，来接管台湾。1945年10月25日，这个叫占领，咱拢知影，唔是光复。那么蒋介石伫大陆甲毛泽东两个人在对斗，伊在过抗日，啊毛泽东在对抗，伊要甲赶出去。你会记啊毛泽东咧感谢迄个日本的迄个宰相。伊讲真感谢你，你吼拍迄个蒋介石，互阮有机会甲因赶出来，阮拄啊接政。即个历史有文字记载哈。迄个叫什么人？日本的一个首相啦，伊去大陆甲毛泽东两个人咧搭。蒋介石和毛泽东赶离开中国的时阵，伊是1949年10月来台湾。伊唔敢来。1949年4月，伊要去日本，因为伊留日本嘞，伊书校读日本嘞。伊唔敢来，原因是啥？只有两个意涵。伊是讲啊，开罗宣言、开罗公报，唔是条约哦，吼。开罗波茨坦，迄种唔是条约，迄种是因三个合作合作底下写。丘吉尔、罗斯福、甲蒋介石三个人都坐伫遐啉咖啡，啊，恁三个讲讲的，啊，台湾以后行李好唔好安尼？啊，讲了大家后悔。丘吉尔讲 disagree， 我未见同意。啊，蒋介石伫建树毛泽东的时候，是为讲我唔敢去台湾。即有记录，我即马讲的话语拢总正确。即有录音，即即马美国有咧看，唔敢来台湾。啊，罗斯福咧，罗斯福讲我们也不履行。即马即个开罗宣言是安尼。啊，波茨坦宣言，伊来注脚，讲来要来甲。即、这个开罗宣言讲啊，即、这个有准安尼。结果，即、这个国民党依据开罗宣言、波茨坦宣言，甲着日本投降书内面，伊讲台湾是伊的。过来，台美关系法就是台湾关系法。1979年第四月，美国众议院甲参议院。表决通过顶动美国的法律，这个台湾关系法的追溯到1979年1月7日实施，迄个法律的追溯期效4月表决通过，追溯到10月7日实施。1979年就是迄当时啊，咱以中美都建交啦，啊，咱利用挂出来安尼啦。这个背景是讲中国重大啊。中国中大啊，以中大甲用钱去挖西农业国家，伫南非啊、南美、亚太地区，威胁着美国做伫联合国正义的化身的时阵，美国不得不向中华人民共和国妥协。这换一句话讲啊，国际间无永远的敌人，嘛无永远的朋友。
这个情，美国打日本，打咱的祖国，两粒原子弹，对不对？定了了后，伊叫做战胜国。旧金山和平条第23条，伊是占领国兼战胜国，伊一定爱敢占领，做伊的义务兼占领主权。啊，即摆战落啊，日本甲伊是死对头，但是苏俄大起来，苏俄甲即个法国、英国，伊嘛虎视眈眈，伊嘛要来甲中共扶持哦，大起来。啊，哪大美国哪惊？美国嘅当时伫联合国，伊嘅亚洲嘅盟国，会当标冠，会当赢过遐共产国家。但是我发觉特别啊，咧开会去加一寡小国，迄、那个乌人国吼，差不多咱只区长尔，安尼迄无有无？迄、那个国安尼何乐何说？啊，都2500，讲就一国，安尼入去了后，亚洲渐渐会败退，因为伊拢接受啊共产国家的金钱的买收。这个时候，美国不得不由日本来做同盟啊，吼、哦，由日本来同盟，所以。你若为这个历史背景来看，无永远对。我要讲这个原因，就是在讲啊，有人在批评咱讲啊，我讲民进党啦，较紧啦吼，就是讲，唔，我较早民进党的呀。啊，虽然是十党无去参加，也无交党费啊吼，啊，但是有当时啊，甲骂一半句也不要紧啦。民进党讲啊，联合国的宪章。第73条，美第77条，第78条，敢毋是咱会当自主，正做成 self government， 咱会当公民投票，咱会当予咱的民族来建立咱的国家。有联合国宪章有这个精神，这个精神的下面就是讲，予要予社会太平，国家太平，全世界拢平和啦。你都有造成一个民族，但是你独立，你安尼会使。但是民进党依据《台美关系法》，依据联合国的宪章，免了独立。咱即摆爱探讨，因为咱出嚟当着民进党的人，咱过去的思维拢是讲要制宪建国。这个宪法，中华民国的宪法，第四。大陆南京这一定内面并无台湾两字，也无台湾的地图。你要安怎修改？修改宪法一定爱国民大会，即马国民大会无去啊！你要安怎修改宪法？要安怎制宪？李登辉要制宪，要就地合法。阿扁啊，民进党嘛要制宪，嘛要建国，阿要安怎建？要建国的前提，一定爱有你的国家的宗主国。咱敢袂使甲中华人民共和国讲咱要建国，对无？无可能嘛！为土卡位伊都要灌过咱，为土卡位伊都要来遮过嘛，迄甲咱拢完全无关系嘛。咱敢袂当甲美国、日本讲，你予阮独立建国？目前的法律，目前的国际万国公法，无可能做得到。所以是要咱独立建国。阿扁啊，我甲伊差不多是吼，定见面的时拢甲伊会安尼戆两句啊啦。伊伫土城咧关，毋是土城咧关啦，已经关出来啊！我伫土城看人当着啦。顶阵我有讲过，我有寄一本《金刚经》要去给伊啦，讲你爱无我相、无人相、无众生相、无寿者相，你爱放弃未记，讲你即摆咧关，安尼较快活啦。忙听讲你总统啦，啊人咧该关吼安尼啦，但是应该做，人我来该做啦。所以民进党，咱要清楚着伊是当选总统啊。这民意的依归啊，总统伫台湾是体制下面管理上大的啊。你敢敢甲我讲，我要独立建国，我的名要叫做台湾，唔敢。文人叫做中华民国，文人叫做四部一没有，未使独立，未使啥，未使啥。哎，个一没有是啥？你知唔知？我前早讲，我佩服呢，我无，我听来佩服呢。讲这不能废除国统纲领，
你要跟个好伯村要统一呢？国统纲领叫做统一中国的统一呢？伊无做，所以马英九信伊。马英九因爸要死，讲着叫做化毒建统，有无？伊讲要甲独立吼，慢慢啊，慢慢啊，用我无语啊，渐渐啊痛安尼啦吼。果然，马英九做有够。马英九伫2009年，伊讲啊，第一当选的头一任。伊讲，咱啊，甲中国大陆经济问题用个好，就要来谈判政治的问题。脚步，伊按照安尼来行。第一任，2010年 ，ECFA 法签落啊。台湾毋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，这真清楚的 ECFA 法。WHO、WTO 内面，这叫做独立关贸协定。李登辉讲，啊签这是什么意思？蔡英文讲，啊我也知。陆委会主委是，伊讲我也知。啊美国叫我安尼签的。啊李登辉来问咱的秘书长，因迄当时李登辉叫本秘书长去研究台湾国际地位特级的战争法，找出答案。所以，算起李登辉也贵人啊，但是有耐心盘。伊安尼讲啊，签这一克法啊，什么意思我唔知。结果咱的秘书长甲讲，迄叫做独立关贸协定，不是国家与国家的条约内容。咱嘛唔知对不？这也唔是咱在读的，咱也知。咱在戆戆叫咱缴税金就缴税金。啊！若无交税金，执行署就甲你查封咧。哦，你虾米去呢？虾米去啦？啊，因为安尼关系，隔江遮下军港，随即要一只美国的军舰，咱就翕着相，你毋知看到无？有啊，相可能有吼。所以即个证明就是讲，美国是咱的占领全国，伊有伊的义务，一定爱保护咱。但是，美国有军事政府，有国务院。国务院依据《台湾关系法》15条，《台湾关系法》的政治基础就是三个公报：八一七公报、上海公报。依据这个公报来讲，要保护台湾的台湾所有的人。结果，迄上大的目的是啥？伊讲要维护西太平洋的安全，啊，安全爱安怎？爱卖你武器嘛？爱嘛？啊，武器卖你偌济？足贵的，我甲你讲，唔是足贵，贵到你会惊。阿帕奇，迄个灾难迄只，讲5亿，明的5亿，其实咱必须要甲算啊，迄只20亿，20亿飞偌久？算五日尔啦，就知来啊啦。算五日啦，啊，这钱上去，哈，咱的钱呢？国民党去，拢有啦，你无看到尔，我有看到啦，二天钟。哎，迄个甲法国买迄只迄个什么军舰啊，引擎通去用，为后壁用部队甲砍的死，迄个无有无？拉法埃吼，迄叫拉法埃。啊 ，B M 是讲不惜动摇国本，要查清楚吗？对不对？查袂出来啦，规官拉巴掌，你是要查对不？连大陆的江泽民也有，吼、哦！你看了国民党咧白人当的钱吼，我讲你的形势更加你困袂去，所以你要赶紧的啦。咱谈拄啊，阮在开圆桌会的时候，一个甲秘书长问讲。秘书长，啊，你唔是讲啦？咱民政府啦，较慢执政个啦，减一个，咱就2亿红赔。国民党才自己赔2亿呢？迄是掠我个，唔是掠来个。都有一种公开，公开是啥？中油买油个回扣，迄是条钱是回扣，是全世界公认个。买一桶油会当抽几钱？
公开回应的口子。啊，这个口子是总统府在用的。总统府要从啥？靠外国在做交接在用的。啊，来永春的，唔知道第六第啊无，我也无在查，等下会录音，咱再来查。台电，台电在买煤炭吼。迄个买煤炭一个白约是爱白三年，人若一栋吼300块美金，超来买600块，啊送日本，三栋拢有，嗯，啊三栋拢有，唔该别幺八叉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我讲这真嘞，这录音嘞，哎、欸，这真正，这民进党个刘伟他讲的嘞，哎、欸，伊要甲过嘛，不要紧嘞，对不对？那是我无本钓呢，我若本钓，我即摆就袂多只，我就做好去啊。民进党的诉求，我已经有甲大概有甲因讨论。我讲你若定要靠台币关的话，会死咯。你敢唔倒转来依据旧金山和平条约万国公法？我坦率讲，讲台币关的话是美国的国内法。是因参众议院两院表决通过，因为违改等同因为国家的法律，总统要遵守。但是，迄、那个下面不能大于万国公法，万国公法在200多年前美国就订立嘛，啊，就实施啊。日本啊，伊都颁布了，要外国甲翻译做日文。日本人有因为台湾的一个事件，迄当时满清割让台湾吼，日本依据万国公法有甲满清讨论到这个过程，依据万国公法，所以万国公法是放诸四海去改准。咱即马为挖课就是这个法律，这个法律会当赢过清治，赢过部队，赢过中共的公法。第二个问题，你若拄到人会讲，啊，中国大陆敢会放咱煞？你拢会拄到这两个问题。中国大陆伫几啊年前，伊个国家的主席透过美国，伊讲，你若唔敢安排一个，我来找日本天皇。伊知影日本天皇的所管。美国讲，啊，你找日本天皇要创啥？你要甲接受呢？无啦，阮看会当用钱甲买台湾买。哎、欸，足嚣张呢！日本天皇甲讲，阮从来毋捌卖过日本的任何物件互任何人。好个在，台湾要个保有，要个拥有，伫日本天皇的所管的下面，到这当今。所以日本，跟咱的关系。你若看过《新大论》，看过《战争史》，你就足清楚。咱以后有可能是 Commonwealth for Japan。拢美国军事政府，伊甲咱保护甲拢真安全，百姓真安定，国家真富强，全世界拢甲咱平等。中国甲咱平起平坐时，伊要撤退咱台湾民政府自主。迄个时阵，咱可能在个台日邦联、邦联或联邦都可以啦。反正迄中国机变来变去，拢同款意思啦。反正咱就是用保护条的嘛，对不？日本的邦联，农产品你有知山啊无？哦，迄山啊，玉子，加起我一粒拢几千块台币呢，你知？电子零件，美国爱甲咱保护。你会记1950年代、60年代，咱会有做家庭代工无？迄、那个美国人，迄当时都军事战遐时，伊足保护咱的产业。你甲看迄个华夏集团，咱遐有一个中油的好朋友，就迄个酒化业吧。我记酒化业第一个起来是，刚才是迄个华夏，迄个什么样？赵挺真那款，好像是。华夏集团，那是美国的塑胶粒啊，好哩啊！所以咱拢唔免烦恼，人啊，你问讲你安怎拢免烦恼了。等咱有咱这条法律，咱有咱日本甲美国的保护，咱的安全都没有问题。所以你若讲中国，伊甲咱
有甚物款的芥末，伊绝对唔敢出兵，你免烦恼。伊即摆唔敢讲台湾是伊神圣情感的土地，伊讲是阮的核心利益。诶，西藏就无安尼讲啊，达赖喇嘛迄个奥巴马讲，伊嘛是讲迄是伊的土地哦，所以你爱看会出來，以前是两种拢讲伊的啊。啊，咱若伊的，咱就衰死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咱好个在，那中国这个国家，伊要发展的武器，伊一讲偷人找美国讲，伊讲全世界、全地球都美国甲中国，咱两国上强，哇！美国甲讲，你要炸了，你要炸了，咱两个顶悬还阁一个国家，你都唔知影。唔知啊！我刚听秘书长讲，日本的武器吼，迄强甲乎你唔知影啦。暂时是找无几样知，啊，伊知影，诶，美国知，诶，咱秘书长知。迄刚才讲有一种迄落，美国叫去买一间外国的公司咧做迄个飞机的引擎的啊，啥货安尼吼？日本甲伊盖过，会无声。我听讲飞机去中国，佮飞出来，中国也唔知。啊，核子潜艇百外只呢？啊，用一当吼，用一当尔，汽水用一当拢是佮封起来呢。啊，伊伫咧做。日本哦，若要去伊讲伊对咱台湾的情感，咱嘛是爱感谢，啊伊也爱感谢咱啦。咱讲啥？我前回有讲，讲伊来统治这殖民地，到佮明治宪法实施。伊对台湾的建设，咱一定要感念。咱妈讲农业的灌溉、地下水的排引，种种，你看正是总统府啊，伫高雄市火车头迄条路，还阁正是还阁遮侪人在用，迄日本人的建设。日本伫七月初的自卫队通过，伫李秀莲做总统的时候，2005年第二任。第二任，日本派伫台湾的是啊，这交流协会啊，迄个叫做池田、低田呐，唔是迄个低雄啊，哈，低田，咱这大赛，伊讲，迄当时李秀莲要甲日本访问，讲要做台日条约的保护条款呐。这个地点，佮伊建议讲，卖用条约，爱用自卫队，因为麦克阿瑟佮日本天皇缩限伊的管理了后，伊的自卫队就是无法度向外出去啊。换一句话讲，你日本人野心真大吼，你的部队真强，你的武器真强，你得爱防精防拍，拍到你挡袂掉，你佮会当反手啦。麦克阿瑟是安尼改收线，自从中国大起来了后，苏联瓦解了后，这个沿边的国家敢那拢予中国收去，因为即摆中国的经济一直大，美国会惊，所以伊认为讲伫日本，那是找一个真强、真有魄力的宰相出来定收线，安尼对亚太地区的安全。绝对是正面的。伫去年啊，开始酝酿，咱台湾民政府是元旦迎新会内面公开就讲奥巴马4月23至25要日本拜访天皇，甲即个做安倍晋三。其实有甲内幕消息，听讲安倍晋三是奥巴马叫出来，伊第二届付出嘛吼，因为伊今年有够强势。你甲注意回想，伊拄出来的时阵，伊安怎要甲日本带向经济提升？迄种是股票嘛，加价嘞吼，有无？为三基钱啊，啥货安尼？啊，咱迄东西，咱民政府就讲，伊要修宪，恢复是大日本帝国，伊要来做强亚洲强的一个所在。啊，这个要恢复，第一个就是自卫队，以及的修宪恢复成功。
这个智慧对恢复修宪成功的七月七正式通过，咱唔知有感觉到咱台湾的被保护的安全无？你唔知有感觉无？那我的看法就是讲，日美安保条例哈，内面就是讲，日本有代志，美国会出兵；但是台湾有代志，美国要出兵伤远啊。所以，伊迄个自卫队，迄个内涵就是讲，我唔免等人家怕啦。那是中国要来欺负着邻国，我就会想出兵啊啦。咱若互中国吓，想较早迄飞弹咧拍迄落，啊，迄个你等于讲迄个拍假迄无？伊若敢拍，美国就随甲拍；若带日本就随拍。所以这边安保条，自卫队修宪的时，日中国大陆无啥呛着声，对不对？伊毋是烧声呢，是毋敢讲。你有发觉到规个亚太地区的局势变化？这个是拢可能台湾民政府按照咱预料安尼行，你个检验。所以你对台湾民政府未来的步调，你爱十足的信心，对不对啊？迄个四个民政府。那生出来子孙已经无去啊，免烦恼啊！啊，如果甲秘书长讲啊，要个几个七百个，咱今仔个高中班的百二个，要个后手要七百个，啊，七百个要个少无？伊讲吼，尽量招较少年尔。伊讲吼，那像我这卖招啊，是伊啦，毋是我啦，我减一岁。伊讲秘书长讲，像我这六十五岁要退休，忙个招来啊！我唔忙阿你讲啦，恁的经验吼。我来传承啊，对不对？我做会甲咱校长讲，讲咱的经验，咱的人生的阅历，咱有需要来讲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少年人嘛要起来嘛，啊，传承嘛，吼、哦，安尼台湾有恩望嘛，还不是安尼？九月十三，到九月二十，你若有英语足好的，你甲推荐来哦，秘书长。咱有办五场，美国要来检验你主听哦、喔，这个是咱关键的时刻哦。关格历史，咱的关格历史，现在是美国司法单位检调单位，检察总署的副总总副副的啦，副总长啦哈，因要来，因要来要创啥？因要来给你看讲，恁四千个。Just wait， 好未？啊，尽管随时会交予你。啊，九月二十日回来了，伊会报告。伊讲，一句2009年四月七七，高等法院判决胜诉。2009年八月七日，国务院放弃抗辩权，做一个讲个是待审中等待，英语等待。即马就有人去查疑点，伊讲顶奈是搁置呢，是退出去，安尼去甲秘书长问啦。秘书长讲是啦，啊你这读英语读到查疑点在咧甲花，啊美国的司法的英语甲咱一般的英语解释无同，所以这边安排相关的人，包括律师，包括检迄、那个检查系统的人来，伊讲安尼嘛，真简单。新娘英语较好诶，够读法律诶，你直接对答，不要翻译。我们现场 live， 现场来录影，用全世界讲，对吧？所以秘书长一对信守了后，到要执政，伊一步一卡印，安尼行过来，行三档个。但拄啊，还有一个军校讲，啊要。七百个到一千个，拢足简单啦。伊家讲足简单，查某个啊，台北招个，我讲你可能做生意人。伊讲哦，咱敢袂讲哦，来上课先交钱吼，啊若无我会退钱。伊讲安尼建议啊，我讲哦，美国
规定你若毋是主观，自体是自，你毋是自己的自主观，你就卖来。何况这个所在毋是避暑顶的，这个水源横是阿布拉尤先生的。你所交的钱，摊拄啊，我中昼要来要食饭，我那去分票啦。这个你所有的建设，所有的钱拢是收一贯，甲咱民政府一点物关呢？秘书长伫大陆和中国关甲德蒙顿来，游泳顿来，去到金门去有迄个铁栓门啊堵无死吼，伊就发官啦。哎，堵一个卡层，我那袂坐。所以你看我以前要讲要用新加坡的鞭刑，你看无？哦，迄第三叔叔嘞，你赔了地位啊！我讲若犯唔到，我要钱哦，你好啦，我袂跟鞭刑。哎，迄鞭刑真了话哦，你若爱鞭十个吼，啊你三个都袂济啊，啊好，我再来鞭，分期付款。我爱讲，我唔相信你敢犯错啦。啊，这好啊，这天下太平啊！啊，咱本来就要遵守规定，遵守规矩，对不对啊？咱就袂使去做贼、做偷、做创啥嘛？啊，你做民政府的官员，你一个月领18万，会上少呢？18万外好啊，你敢知？咱也有厝啊，也有，凡正就做单数员，佮有车，对不？啊，你是要去贪啥呢？他贪嘛是安尼，对不对？啊，今日是写18岁，搁一间厝给你，你要贪啥？所以伊一直讲哦，你若有要贪污的念头，你就唔忙起来哦，无真正你会去断掉哟。伊讲爱先清杀掉，较赔你。啊，这真的你无笑，真正，这足严肃的问题。你要彻底甲国民党甲民进党腐败政权，为倒啊顶挖上来，你就得爱釜底抽薪。中华民国的体制已经烂了，民进党基本内面该选举，只不过是体制内面换人而已啦，只不过是一个用怪兽在割，一个用东西在白尔嘛，佮韩版白佮唔知七嘴用掠着，啊若较敖的用怪兽在割的，迄拢官官相护，因为伊较大胖，啊大家拢分，无人有代志，对不对？有法多钱，已经佮用烧的。你敢想？迄美金用烧啊？啊，你个烧会落？啊，是要烧有啥？啊？完全借助，嗯，我惊。我来讲哦，伫关门好修行啊。人讲实在，你一个政策，予百姓会当安乐，予百姓会当安稳，你个想看你功德偌大。所以，咱高级班，咱这同心是大，你一定要清楚你的任务，你的责任是啥。你今仔来，唔是你主事，你要做官，你若要安尼，你的出发点唔对。你今仔是看到台湾50万的人，你个。卖叫讲太阳花的空气，一点插你都唔插你。同学，你有没有去太阳花？去也没有关系啦，但是去要跟他宣说华理啦。我个 po 一张文，去有林非凡。林非凡讲，那个这什么人啊？大陆来的国台办那个张志军吼，伊伫电视讲。局长密室屁谈，民进党你怎么解释？我甲陈其迈讲，你民进党安怎讲？我即摆民进党来，我你讲，局长密谈，你无人知影内面在讲啥啦。我较早较新潮流吼，我即摆先讲一下民进党派系斗争吼。我伫民进党20几年啊，民进党有四大派系，新潮流上派的。是歹甲想歹安尼啦，伊若要甲你掠来，无任何理由，伊会当甲你抹乌斗争。正义连线了，阿扁也较伊正线，迄正义连线。福利国就是啊，贾中鼎，吼，阿美丽岛就是较早柯信荣、张俊宏遐个人。其实
民进党内面吼，拢总目标拢共款啦，但是伫经济上，较伫政治上的主张有尾啊，有一条分啦。柯信良先喷出去啦，伊讲大胆西进有无？伊看会出来台湾的经济，迄个中国完全统一。伊讲台湾若要生存，一定要大胆西进去做生意安尼。和李登辉打通啊嘛，借机用人，有无？结果即马愈来愈严重。蔡总统也要过啊，阿叫阿喜啊，啊来台南市的市长赖清德阿喜啊，啊即马说一个一个去，所以你也当看出来吼，时势在变。啊，鱼到底好还好？我是认为拢好啦。咱民进党要执政啊，台湾愈少人愈好，对不对？我甲你讲，死狗厝两间。我甲你讲，你死狗，你要占两个位，你要坐直升机，安尼唔好。即马400万的人要离开台湾，无迄老欧啊，老欧啊，你知哦？一间厝28平伫平潭，啊，一个月领18000。伊讲无瘾，要较济，即摆因在吵，迄因的代志。啊，咱遮呢要安怎？讲愈来呐，愈济人离开台湾，就包括民进党的通牌。讲安基昌、甲徐明德，大义中政策的时阵，因为因伫遐做生意啊啦，因会过，一过伊要组成一个集团，啊买。买老的台湾民众被敢破坏，伺机叫做王子复仇记哈、哦。啊，国民党呢？国民党要搞搞搞。国民党迄、那个分化、威胁、恐吓，吼、哦、一流的，输共产党输输输啦。国民党啊！现在大概这两种的人都有在咱内面，啊，变了，变了无？变了了？其实咱拢知啦，我跟你讲哦，伊足牛啦，也未熬过赢过 CIA 啦，对不对？你空空的伊啊，查出来啦，顶过伊了，伫迄个。新政府遐个人，有无 ？CIA 查出来安怎？你知无？你这个手机啊，哎，唔知在甲听，唔知在甲查无？我话不要紧啊，对无 ？CIA 要查这个手机啊，哈，用过美国的科技，有法度甲你对甲一年前，你甲新人讲话拢总一清二楚，你敢要相信？你唔相信？过年后无外久，美国发表一个科技，卫星科技就有法度安尼啊。所以，好个在咱忠于台湾民政府了。我讲这真的哦，你唔茫小看哦，你也不要吼乱讲话哦。你唔能认为讲你来遮听法律出来咧讲吼，要违反着台湾民政府啥？你千万唔通哦，你那个无心之过是不要紧啦。你最好不要存心来破坏，也不要渗透在里面。我跟你讲真的，绝对查得出来，查出来你可能就真歹过啊，不是变形了。有要有要有要，你所有的资格都没有，你不要心存侥幸哦。今嘛咱是伫要成功前的忍耐，我们真的是包容，因为咱的什么，咱的迄个 logo。为百姓设想，你要慈悲对待咱每一位咱的同胞，啊，这是咱的中心思想，也是咱台湾民政府未来要走的路。咱无想要造成对立，咱也无要造成对你的看待无好，所以你唔当先来挑衅。作者酒内面拢有啦。所以我是劝讲吼，
你那是真正真心的啦，哈，你就莫有疑心啦。真正你安尼发出内心，讲要有台湾好，我今日是谁好，安尼就好啊。这个念头哩，我甲你讲，我前礼拜有讲，甲赢你参加或者参加200万的迄个啦，迄个甲赢的啦，对不对？哎，迄保平安的你啊，你这个念头发出哩，顶头敢唔知噶？啊，若唔知你家乡也知？哎、欸，有影有影有影，来来，这真趣味的代志哦。哎、欸，基督教是阿门，吼、哦，感谢上帝。你一个头转来，心专注，迄个念出来，点破出来啊。啊，你家乡，你若无心专注，你迄个乡在，迄讲我这飞起哩，迄、那个一偏掉，还会甲你感应你呐？啊，你就矛盾了。那安尼我就唔爱相信啦，我做白梦呢？哎、欸，有影有影，我白梦，我要去把迄吐甲伊退咖呢？退咖？我你，我开啊，迄个遐臭！我讲你是安怎的嘛？我讲的这个歹势，啊，真正假的嘛？你若真的来退咖，对不对？你若真的，你就当阿工作一个代志嘛，对不对？鬼有五通嘛，何况神有六通嘛，对不对？你咪甲讲起嘛，我依照佛经来甲你讲嘛。伊讲伊是观世音菩萨，我观世音菩萨，你甲念大悲咒我听。啊，无念普门品，对吧？欸、我讲这真的，唔是假的。啊，我是真正安尼的。啊，嘛无对，嘛无啥物唔对啊。因为你要敢骗嘛，啊，你要敢骗，你嘛爱学下。对不对？啊，其实伊念的我就比较清楚啊。你有对一句唔对，我就是知影。伊即摆念的我讲无，你去解释。我讲安尼唔对啊，对嘛？啊，无你遮个输不啦，定要骗财骗色，社会安尼该对。我去吐出一间关起啊！我真正吐出一间关起啊！我唔是调皮的啦，是人做我去啊！哎，讲。你问啥问啥，我连问一连问。你讲吼，你讲你是来考我吗？我讲你神不是万能吗？对哦，啊不，你怎么开油炸王家？啊，讲到油炸派里面喏，改制很多啦。我认为这个都是不理性的。啊，咱有受过现代教育。啊，有想过、看过例如的人，我们就不要迷。所以今天先来讲法律，咱无相信国民党伊要伫遮长久治安，咱嘛无相信民进党伊要制衡建国，不可能的代志嘛。因为你要独立建国，你一定要有让宗主国同意嘛。咱的宗主国是日本天皇啊。咱即摆拢唔免关系啦，你著相信秘书长的路一步一开印，你等于一定爱读七本新台湾论。第二项，我前早有讲哦，啊你唔知有，你招有未？招有啊，等于招两个，鼓掌一个。安尼我甲你讲，你若招两个，伊招两个，招两个，我来讲。到月了后十月咱可能就，不是因个国庆，因个国无去啊。十月咱就会使安怎？当然啦，国旗拢爱插起来，你知不知？你插起国旗，迄穿制服个袂使入面呢。我做阿军吼，我个国旗插司机伫顶悬，啊，一支国旗伫下骹，一支迄旗，迄穿制服要入面呢？我讲你甲当我好得。穿制服的啦，伊讲我要甲你翕翕六块房啊啦，啊着顶头交代啦，啊，互我交差一下，我袂瘾，无你叫我穿开，我讲这美国规定的，你袂使甲我入来啊，这美军军事政府占领中。你也有这个炮啊，你也清楚，
你不要认为你是在国民党的执政底下让他作威作福，那最不赛。你要强而有力的跟他诉说法理。我清楚讲过，我讲一遍，我机场载一个人，有无？伊讲你要阿妈讲中华民国，卖讲啊，我讲台湾。伊讲这是台湾的法律，这是台湾的法规，这是台湾的道路，安尼。哦，我讲我都等你一句。台湾像的，我来问安尼尔。因啊，伊讲台湾是咱台湾人的啊。我讲迄是你咧讲的啦，依照我的法律，你绝对袂入界啦。我俩我弄科技科技条啊。我讲台湾是日本天皇的，是美国军事占领中，我就开始甲记咧。我甲讲八八水灾是美国执行军事占领的义务。伊飞机入来，你拢唔敢阿动，随机吧，有无？有拉马下来，有啥话黑无？直接随机吧。军事占领是伊的主权管理，嘛爱伊实行义务。你只要有灾难，伊爱来救；你只要有威胁，伊爱来给保护。我阿公安尼伊都点点，无阿你若足够台湾的，无你袂甲动。我讲你警察做搞，你甲动无？你甲开枪，佮对不对？你是多欺负阮无手无寸铁尔啦！你啊，迄警察吼，有当时也是袂歹啦。我唔是讲伊做歹啦，有哪有咱台湾的同胞啦，对不对？哎，以后拢会甲升官啦。哎，乌心部队管的，你是？哦，你若乌心的吼，你要注意，真正台湾本土的，你唔茫甲欺负呢。哎，咱嘛爱用分的，哎，也是基层的，嘛有顶头阿家的呢，迄、那个。迄、那个我很多讲着讲，咱迄六块片啊，好无？互咱的执政当局的官长看下无吼？讲某一个官员讲，一中，啊，来台湾是美国军事占领中，我等于掀车了，掀历史呢？啊！咱读册读较济啊，读较济年啊，读较大学啊，读较研究所啊，那无将来唔捌讲什么台湾是美国军事占领中，唔敢讲吼。讲这块片啊，那个其他的五地，咱啊全面甲压落。我甲你讲，这个地当压过九日，但是袂死人。啊，保证有人睏袂去，迄睏袂去吼，迄安眠药爱食到三粒才睏会去。伊安怎睏袂，你知无？哈？无通啊，选去是迄个有群众基础的。啊，政府的官员，国民党的遐讲，啊，我无通啊赔钱。啊，民进党即卖已经有人在打相准啊，民进党啊。现任的立委、现任的议员，或者是倒落任的，或者是已经和民进党的官长无爱插伊的，已经有渐渐活来啊！我请问秘书长讲，无啊想这要收袂吗？啊，收哦！我看我爱考试啦，爱读册啦，吼、哦！迄、那个思维。民进党迄个制宪建国的思维，那么去掉，总一天有麻烦。这个要先清楚，你今仔来接受法律，你嘛要出清楚。即马拄到民进党的过去，你的同志、你的同伴、你的朋友，你一定要讲个清楚。你要用宪宗的解释。甲伊讲，美国军事政府、美国伊来保护台湾的种种的氛围，安尼来清楚。更加要紧的是，伫较少年朋友啦，吼，就会来上课。唔捌去的，卖要来啦，咱讲，咱卖要来啦，系啦，唔捌去的来麻烦，咱即马存要偌济啊，对不对？同学，真的一定要加紧哈。你们的前途无限。学历哦，学历得你那高中就会使啊啦。
吼，免大家大学啦。哦，上好拢来啦。上好是招几官坐游览车来。哦，你招人来，我有跟你讲过啊。你前初级班无来吼。你即摆上高级班尔，对不对？初级班你后尾排到要来，对不对？安尼我该算出来无？我会把生命拄到无去，我未通。我跟你讲哦，我搁心中跟你讲，你若招人来上课吼，依据吼，这个功德的这个算法吼，我跟你讲，不止啊。我讲一个福利有听吼，伊讲玉友人端着虚拟啊，有人端着虚拟圣造七级浮屠，迄个什么意思？伊讲你端着就是有一秒钟的清净心，你就证未来生活的因啊。佛经安尼讲，你哪来带人来民政府上课，和民政府早一去集证，多查迄七个啊，十个。你莫让台湾百姓伫水深火热、政治炼狱中，早一去脱离苦海。你敢不知道你叫做啥？你叫做菩萨。啊，你对不对？哈，啊，拍破就对啦。我讲这是我内心真正的话啦，因为吼，你若讲你这个人要为你好，家己好。主事，你家己要求官，别人拢卖做官，这个主理拢都唔好。全天啊，干哪一个王永庆，大家人上街要死，这去这安尼伊偌伟大，无伟大对不对？王永庆其实提早死的，你知唔知？啊，唔是提早死的，因为伊做化学原料、化学公司吼，去污染大地。真的呢，我讲这真的。伊吼，伊有一个吼，有一个真牛的人啦吼。伊讲吼，咱台湾有一个化工的跨大陆两岸、跨世界的石化业的王国。啊，伊吼，伊无做好环保。我会注意这是因为我吼去围炼油厂围三年啦。啊，被火烧台，你知唔知？唔知。用手铐铐在顶管的，迄个知啦，迄个电风扇的，迄个知啦。哦，为啥呢啦？哈，石化业是真毒的物件，但是台塑，伊是大企业，啊，中油是国营单位，所以目标占伫中油。啊，台塑吼，较私营企业，啊，伊是李登辉、萧万长下面扶持中台的大企业，结果无啥咧做。迄、那个贡乌尼啊，贡乌尼有法度上去柬埔寨，上去越南，佮上到登个金木，啊，我一路甲堆，我甲堆呢。你若去到堆，我叫到堆。伊即摆甲你用一个攀木砍的，砍伫后硬溪伊厂房的内面。啊啦，砍的要落雨，落雨啊，掀开啊，迄、那个落雨水落，迄、那个贡乌尼流落后硬溪，规个拢种迄个色。阿边喏，企业大，边喏，我有法哩啊！我用迄个南亚矿位来砍个卡的。伊迄个厂房一定有排水嘛？啊，我用南亚矿位迄、那个伊迄个厂房的迄、那个要排咧后个溪咧出水坑，甲空起，啊空起咯，袂出啦！我讲你伫内面，啊怎么来？伊讲啊，伊要车出去。我讲门口遐有哪个空起来？伫南亚大厦的门口，我有哪个空起来？安尼官司几啊条啦，无多。所以，我拄则要甲你讲吼，讲咱人伫做吼，啊，基督教唔着相信基督有神的无吼？有啦吼，上帝有啦吼。咱人伫做天伫看，迄个天吼是一个总称呐，吼，好不好？
可能是基督的耶稣，可能是圣母玛利亚，可能是三太子关公，可能是观世音菩萨，可能是妈祖婆大德公。哎、欸，我咧念这個我都搞了。哇，我拢个研究啦，我拢个研究。我要三更半暝吼，迄当时在为着唱要三更半暝出去南面在讲明白，你知唔知？走去个阿公店水库吼，两点花。我问讲啊，这是安那桥也摇，桥也摇啦。我讲这桥还摇，会真正个咧？我讲迄唔捌我咧，迄个掠桥唔捌我咧，啊真正写我个名咧。啊，你要信无？其实迄拢是安尼啦，迄拢是鬼灵啦。啊，鬼灵你咪个得失得啊啦，对无？就是讲，就是讲。人死了后，伊的气数安尼啦。啊，咱活伫这个世界，人讲生活在人啊。你伫做人的时间，你要把握着一分一秒，把握着每一日的时刻。尤其是咱经过人生的风浪的人，结婚过啊，啊生囝，对不对？虽然囝无多生上，或者讲要做总统的。我阿咱嘛是平安，咁过去，咁是，但是咱爱用咱的心去看待困苦的人，即个是贫穷的人，需要救济的人，咱拢爱有一个慈悲心。阮老大坐伫后壁，伊讲定讲，我安尼哭哭哭，伫山顶咧哭，也无要出来聊，过来聊。我讲聊二十多年啊，你关十五年，我关三年啊，是要去我关偌久啊？啊，想想有影呢。啊！这警察在看吼，伊讲爱利益众生，有无？你袂使家己解脱啦。警察安尼讲，伊讲你总是家己解脱，你证到八地菩萨佛陀，我哪叫你来？已经不退转了嘛？你爱来啥？救度众生？什么叫众生？你若要听较油的吼，无一个做会到啦。什么叫做众生？华严经普贤行愿品十大愿里面的第九大愿叫做行顺众生。哎、欸，我讲这个都有经典哦，你不要笑哦。我记得很清楚哦，哈。华严经的最后一品，八十华严的最后一品叫做普贤行愿品。普贤菩萨伊讲，清谈十一的诸如来性功德意，应该修行十大愿。第九大愿叫做行顺众生，什么叫做众生？今天大家参考好不？动物敢是众生？虫敢是众生？对，一个伊安尼讲了哈，欲卵生，欲湿生，欲化生，欲胎生，四种生对不对？拢是众生。无足、有足、多足，一白黑拢是众生，对吧？依附伫地水火风内面的拢是众生。这个茶内面是啥造成的？这个德啊，球啊，对吧？啊，球啊了后，啊，依附在心里面呢，也是众生。一个叫做佛性，一个叫做啥？自性。过来，依附在树木的。地藏经讲有树神、山神、海神、河神，有无？草神、草木神，有无？迄种就叫做众生。啊，你爱慈悲个，对待迄，佮对待你的父母。他对待你的师长，同款平等，你敢做会到？袂到哈？对待彼，他对待你的师长，或者是罗汉，等于如来佛同款安尼平等，有人做会到？伫南传的佛教有一个阿罗汉做会到，伊身躯归空，糖在甲称。无落落，迄虫落落，佮佮捡起好食。有这个人，有这个记载。哎呀，啊，佮有一个哦，佮有一个是安尼，是伊佮迄只狗破空的所在，伊家己用自己个钱。所以伟大人真济，啊，咱讲这拢种天外天啦，只不过是要佮你加强讲，你若是来。但民政府赶紧去推荐你的功德顶端菩萨，我要跟你讲这个意义啦，安尼好不好？
无唔对，善念，你唔当有害人的心，万唔当有嫉妒的心，万唔当想要讲气死你要背起的心。你只要有能力，你只要心量个宽，我跟你讲，一念超三千，念头绝对撼动山河，规个法轮拢转。必须得法官，为零开始，拄好来遮个时是六个卖，一年在遮大食饭，伊爱交三千块，安尼一步一卡因，今仔日恁来都付着买房车。我常咧甲伊讲讲，恁真正有烧香咧啦，毋是安尼尔。恁个祖先可能阮有地，真诶咧。我即马实在是内心讲真话，你爱相信我咧？你若无相信我，我后边袂来啊。恁若累吼，赶紧发力点招啦，也是讲迄个职权训练，恁当然也是伫酒店，甲你派工课，你爱赶紧吼认真去做，加减你着，卖讲。卖讲救十个啦，无嘛救五个，啊救迄个素质较悬的，甲讲吼，你是未来国家的栋梁，国家需要你。你甲讲，我带你来是对为你好，你爱予伊好的感觉。你唔通见面就甲讲，你要来创啥，要创啥呢？唔通。你讲，你若来参加，真正会当改变台湾的现状。你看台湾青年学子500,000人站出来，撼动不了国民党，你敢袂悲哀？利用反向的思考，让伊激出伊迄个力量出来，安尼绝对站出来。那安尼咱台湾会较民主，定要讲唔对？咱台湾民主唔免到年底，凡是十月，就有法度宣布。中华民国体制下面，你这选举拢停下。啊，停下边啦，无通选啦，咱就要执政啊，对吧？咱准备要接政权啦，啊，咱在准备啊，敢是？你一方面你等于有闲看法律以外，一方面去招人来上课以外，咱嘛是爱用心，咱爱伫咱的专业上去学。咱的教授在甲恁教，咱的专家在甲恁教。你唔捌这个专业的物件，是够会用笑啦。咱讲实在会用笑啦。我虽然也未做侪回啦吼，迄要叫我赖吼，要叫我学 FB 吼，我有那是目睭闹掉的啦。伊又必须逼掉咧。伊讲啊，你唔学啊，迄即卖拢网络的世界啊，我要学。啊，迄买一台。买一台做啥物？迄个智慧手机安尼，啊用到也袂用，用到即摆嘛真够用。嘛会用讲个做打卡。你讲到点咩牌来吼？等于讲你半路人家讲打，你少年的出头够济。各位咱同心同志啦吼，迄个民进党。伊个竟然有这个消息出来啊！咱爱欢喜，欢喜讲台湾有四成的支持者，民进党的支持者，伊已经有开始在思考，台湾袂当再现建国，啊，因也袂愿过大陆，中国大陆，啊，伊是袂考虑要来甲咱合作。我甲咱的委员长。你今年去找邱毅人喇叭，找戴进了，阮两个去。啊，我迄天去山上看小路前，我甲恁讲过，伊甲我讲，啊，邱毅人呐，去研究倒来，你看会安怎？伊行到地带研究台湾、中国、日本甲美国的国际地位。秘书长，我甲讲。我甲秘书长讲，日本敢真正有在研究这？伊讲我来保证无，日本无这资料。啊，若安尼，伊若转来，唔得爱过来咱家上课。啊，好唔啊？我甲伊讲吼，民进党若偷人来上课吼，上上会转来开会吼。伊讲，咱拢唔对的啊，咱来民政府安尼，安尼是毋是得规个拢怪啊？
啊，咱就开班嘛，对吧？做过部长的，做过市长的，做过立委的一班。市议员的，乡镇长的一班。后壁一个技教授，一个委员长，迄、那个官级的，互你教。迄教了，因大家就转过。我跟你讲，真正安尼啦。我吼，我接受到像我讲的遐啦吼，除了韩都我甲委员长去接的遐以外吼，台南的国大啊，国七顾问一个姓黄的啊，屏东的馆长、副馆长啊，高雄市的议员，拢民进党的，拢现任的。上大迄个叫陈局啦，啊，我拢叫伊，你叫局姐啊，叫个遐亲，我拢叫伊肥局啊，你叫遐亲，吼，啊，你肥啊，个中风啊，特是爱食肉，中风啊，有啦有啦，伊中风啊，但是小夸啊，迄落啦。迄、那个是安尼啦，伊是安尼啦吼，就是讲，伊为着台湾的人权民主嘛，拍拼啦。但是吼，我跟你讲吼，若要认真讲咯，你即马若要拍分数吼，我跟你讲吼，伊是无入去哦。我安怎讲你知无？你伫中华民国的体制下面，你做得偌好，得甲即阵人传着落去尔呢？你爱想安尼呢？大姐啊，伊做了袂歹，是替百姓做遐，啊，遐袂歹本来就爱做呀、啊。你是得，迄差不多三十分尔。那以政治的眼光，以台湾地位的提升，我甲你保证无入格，对不对？台湾的国际地位，你伫中华民国的体制下面，伫中国共产党、中华人民共和国控制下面，你台湾人永远头。你看前摆迄个大陆咧，甲人咧何乐何说？佮张志军这个咧密室会谈，你讲做了偌好？莫怪林辉煌咧甲批评，拄好好尔，对不对？刚刚好，我拍摄个咩啦？我是有叫迄、那个叫迄个单机麦吼，爱怪啦，因为因两个袂合，我讲叫啊，佮因两个袂合啦，袂要紧啦，公开啊。啊，未合我也无讲伊两个冤家啊！未合算一种未合，意见未合，政治未合，啊，主张看未合，对无？因两个绝对看未合，一个要选市长，一个袂叫做选啊！我是甲讲哦，邀请你当机麦代理市长来演讲，很好啦。哦，我拄 FB 走入来，我是甲抛起你。伊讲吼，一起为台湾打拼呐！我讲吼。我个回忆呢，我讲你错了。我讲吼，目标唔对，方向唔对，理想唔对，结果唔对，是要打拼什么鬼啊？对不对？安尼对不对？啊，对不对？唔得，我鼓励一下。中华民国的体制下面，你选会赢，你在做官；啊，你若选袂赢，你就待咧。我是要讲，还是讲靠北靠北？啊，你讲做念头，算袂赢伊啦！我来讲，无你甲看，柯文哲真正算得对啊！国民党咧做票是够厉害，你知唔知？较早是会切落花呢，即卖唔免呢。即卖技术够好诶，够进步诶，唔免。唔好甲伊算这啦，嘿。我是讲。台湾人感情在昏迷指示弄啥？哈哈！我跟你讲吼，我跟你讲，昏迷指示啥吼？那是什么意思？你知无？伊都唔知人嘅，伊吼无感觉、无知觉，脚袂动，手也袂动，植物人。也未够，还阁有救。我要去救一个昏迷指数三，你敢要相信？伊个迄个跋落水吼，跋落水啊，脑部缺氧。
我吼一旁人吼祈求感应切开，啊，迄个人吼尾啊，佮读册安尼，成大大汉咯，一个要会救伊咧，大多数你要哪救啊？对无？我讲啊，你这台湾人个，开伫体制下面啊，你算算个安尼欢喜个，啊，就真正看无着这个物件。我当时想讲，啊，秘书长，敢是咱宣传无够？伊讲嘞，无够，咱宣传三五年啊，敢无够？宣传三年啊，啊，报纸顶遐济啊，敢那一个主席报开卖两千万里啊，啊，你敢无看？伊讲啊，我甲讲，啊，你看，讲啊，台湾民众啊，也毋知啥货，啊，你也无写较咸的，对无？我甲伊讲哦，咱长是毋是顶报纸做起来哈？长的哈？刚才就着登记的报纸，我秘书长吼，我那电话安尼按两三遍啊。迄旁迄落叛徒吼，迄占民政府吼，哦，新政府了啊，是了。哎，没变形，没变形，拜托个。哎，你后边在看，迄占新政府，哎，新政府就是以后咱民政府也无唔对，我嘛无唔对呢。我当有过，当有过。新政府是蒋介石，李登辉吼要就地合法，要共废省呢？迄是军事政府内面有一个警备总部，有一个长官公署，伊伫1947年共改做新政府呢。啊，李登辉要就地合法呢，要偷食包呢，叫改做新政府，什么废省、动省有无？以后要交予咱的呢？啊，迄个人先去食面啦。啊，韩班。要放桥入去坐无五分钟就出来，迄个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就带160个四台轮车是要创啥？好不？我是咧讲吼，咱台湾民政府吼，伫迄个事件内面爱安怎讲？哦，这是我的做法啦，但是老大的是有嘅书文，甲讲无爱诽谤的一面啦。我讲吼，伊讲我讲一定要做，哎，我要哪顶？我讲两句嘛，简单嘛。占领省政府者，非我台湾民政府。两句就分出来嘛，就把拍死去兼咱白开嘛。咱就是马路姐，哎，无爱，我形象广告，我也无采钱啊。我因为我的背景，甲我的这个做抗争的迄个过程，我较惊向吼。一直就要和你记好啦，哎，我是较希望安尼啦，所以你就看到我这样军的迄个标语嘛，消灭中国流亡政权，消灭啊，消灭啊！啊，阮老大迄个秘书长讲啊，安尼，委员长讲，卖讲遐咸啦，啊，话忠诚的唔敢入来啦。我是讲吼，愈咸啊，愈人看到愈耸动愈好啦，我是安尼。对吧？对，这是广告的方式。鬼看，哎，消灭中国，啊，好一收嘛。伊若有因连的就去买嘛，对不对？因祖公啊，老小兄啊，就去买。无啦，无咧欢迎，咧欢迎美军呐，咧欢迎。迄个办公室成立来吼。陆续拢有人主动入来，好奇的，或者是伊是接到阮的海报，咱的海报，我做到吼安尼，一个看，美国军事政府啊，美军欢迎美军进来，哦，啊，拢去躲拢个威水，啊，真正去偷翕一张美军的，会最好黑啦，哦，啊看，啊，足侪人看到，啊，迄老伙仔吼，拢偷偷打电话来。日本籍的迄啦，有无？昭和几年迄啦？会怀念日本的迄无？啊，你讲这吼，我细汉的时拢知呢。啊，变哪穿啦？穿身份证啦。我讲你紧的，我甲万美湖哦。我拢用哈哎呀！我尽量讲福利，福利尽量甲你哈。
我还讲你真正啦，甲万你卖，我无爱骗的。啊，当时卖有，咱也唔知啊。你若卖有吼，你敢知你损失偌济？你伫中油上班，你伫啊阿鲁米上班，啊你退休的退休金欠长内多，有可能你若今日做生意失败，你可能我开了窑，有可能啊。啊，老人年金，你万领3000块尔，啊，若劳保你又阁无，你也无农地，你无人个领7000块啊。我讲你紧来办咯，啊，要哪办啊？即摆一个转去吼，摕一张文宣甲因囝讨论啦，啊，杂死啦！因囝上网一查着啥啊？查着姚嘉文呢？啊，即摆毋着转来咧，佮转来咱个办公室咧。伊讲诶，啊，阮囝查吼，啊，姚嘉文，哎，着恁较早过去，恁民进党诶，啊，佮伊讲，迄是诈骗集团啊咧。讲姚嘉文讲迄个大我有听诶，讲伊是讲姚嘉文是咧骂咱讲，啊，老讲啥物？咱是美国诶属地啦，啊，伊是讲吼，即可能啦，伊是讲可能吼，即个是一个骗局安尼啦，吼，伊是安尼讲啦，吼。啊，最近都得到消息嘛，吼，咱日本的消息来嘛，吼。如果我甲看吼，那美国的属地方面，这咱接受，因为咱2005年迄本台美关键报告里面，还阁写美国属地。到甲迄个册出了后，咱才发觉，日本天皇伫1945年4月7日实施明定宪法，这个时阵叫做不可分割的神圣的土地。什么人都无法度甲咱抢的，什么人都无法度甲夺的，除了日本天皇家己要放弃。我有甲讲安尼，讲已经得发个真相去出告，告赢。我嘛是同样用这句话甲阿叫我讲的啦，因为我基本新台论阿叫我讲，啊，恁林志兴，我靠，我林志兴了，恁两个刚才战友赶快双击的，什么我林志兴？我迄恁同胞的战友。伊讲，甚物讲？迄是美俗的地，我讲阿杰啊，你唔好安尼啦。迄看一下，迄本清苦的呢，迄必须要佮签名送你的呢。我讲你若无要看好啊，我来，我讲你林刚，你等于恁宜兰三星正常啊，我无骗你。哎，有影啊？妈，无你要叫做啥？伊这身体也袂好势啊。有一个阿建议讲，伊讲，我必须定啦。伊讲。啊！咱若就将咱高雄酒的酒精要放底啊！我讲放到连牛厝半边山脚遐200外加海外卖啊，对不对？会中油的，对不对？哎，直升机飞来外好，你知啊？半边山青山翠绿，拢无人破坏，对不对？捷运站阁做好势有无？伊讲啊，怎卖起政府嘞？我讲我叫我去做养老院国养我唔是咧个笑啦，咱讲实，伊有够啊啦！台湾人的祖囝哦，台湾人啊，行伊啊啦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我做了解啦。林刚，我讲实话你听啦，直接也袂使讲啊。我野阿哥，我两个看他做好，你知？我你无看我两个先做该讲。白肥啦，目睭变细蕊啦，面变得大。我两个在选举，伊选南区的国台，我选北区的国台。我两个徛伫政策顶的，你甲照相片就看有啊。啊，我汉阵较瘦啦，嘿。伊是真有心为台湾弱势啦，咱讲实在啦。但是吼，伫高位啦，人伫管理绝对的管理绝对的傲慢。比尔的人，无人有一个讲真话。这是人性，包括咱以后要执政嘛是同款咯。你这个人性，你若无足坚定、公正，我来讲，你早晚绝对出问题。我看真济啊，包括国民党的人，包括民进党的人，看真济做官的人，到尾啊拢无好尾啦，对不对？要安怎？唔茫贪，公正。我来讲，保证你的出好子孙。啊，你对不对？一定爱安尼。我公正，唔是讲叫你刚刚无人情嘛。至少你这个袂使害人嘛。你袂使因为你的朋友或者是你的私利，
这条路明明人的厝，你硬硬拆落，安尼是不是无公德、无良心、无道德？王玉芬有安尼无？高雄市长王玉芬有安尼无？啊，甲伊交接的遐议员，大家趁甲是不是拢安尼？迄路都直直有法度甲弯了遐过，迄有一个好嘢人的厝伫遐，啊，你善良的人的厝就甲开落。国民党是安尼呢？哎、欸、哦，国民党迄道我摸够清楚，真正安尼，迄重话、都市计划，拢共款遐人咧做啦。王玉芬做市长，对着伊边仔人，大家人拢吃香喝辣，有法度塞牛车塞到做七家议员，佮兼规个规仓库拢钱啦。哎，安怎来？你有才调趁遐侪钱噶？国民党长期伫遮敢树毁别人的金钱，就是安尼来。我常咧讲，咱台湾人敢真正遮可怜。啊，咱要拼，我南南的委员长是讲，啊，咱要拼出台湾一条活路，互咱的子孙较好过去咧。结果咱出唔对，迄种落吼，啊，种落拼手漏着，啊，若种着迄个咪咪的都无力。哎，这个红乖噶，这个手里头小爱去，啊，这就是啥？这就是过去也未发觉真相，过去也未有一个伟大的行者来带出咱行出这条路。咱今年也是当着，我拄只原在迄句话，咱今年是福报，准啊，早就出来啦。你听到就出了，当下信信过来叫做出了。啊，你叫我来无？哈，你叫我来无？哦，啊，你还佫招招厝边隔壁哈？哦，恁孙好，安尼好，甲你记一个功，保证你无灾无难。我你莫笑啦吼！我甲你讲，我甲你讲笑，我会当讲出十件这个代志。有人来上课以前，迄家有一间足大间的妈祖庙，妈祖吼，基督徒的你就当做基督。伊做主位做二十年，迄有够大间的300年的古迹，伊妈祖要叫伊挂香，伊袂瘾呢，伊袂瘾呢，跋杯跋无袂瘾，甲挂香呢。我讲你吼超秀一流的，你日本籍的，啊，你伫地方是偷人，你敢带动出来影响到这些少年辈出来，和台湾加做一个安和乐利的国家，甲讲法理，讲一遍，经过一个月后，佮讲一遍，第三个月后来办身份证。伊唔敢，我知。伊甲阮朋友讲，阮朋友已经顶一回考顶，顶几日考着棍手啊！摕我读的迄本册啦，我迄本册读三分之后壁伊读，安尼阮两个拢考着棍手。迄本册啦，直正面来拍卖，我无骗你。心态论，伊甲我迄朋友讲吼，你敢知影我安尼少年煞三个月拢烧香跋杯？啊！银杯甲银的，你敢知影？妈祖甲银杯呢？因为台湾民众要执政呢，安尼你拢无要拍破啊！迄个人是外国籍，你听无？迄新民讲要挂香，迄是画古钟头，是外大大的代志，你听无？半暝半你嘛硬哩画，得个画得个去借钱来台地倒用呢？你听无？伊袂见。这种人，迄个跋杯跋大面，怎个要执政？甲因杯甲讲一年来要执政，安尼来参加民政府的这个身份证，佮甲因后生仔婿拢总来参加。今麦我甲讲，你来做中央军的议长敢好？伊讲啊，遮济岁啊，我讲你身体拄好，差不多佮减我三岁啦，身体真好，精神有够好，迄操守有够好，较早做过银行的这个经理。岁出岁入，银行一角五银都袂甲你起价个。迄金啊，藏伫伊个厝吼，所有银迄个
金啊，迄个金啊，迄个迄人人写的金啊，哦啊啪啪，这金条困在厝。我甲你讲吼，拢总袂起觉的。啊，这个人咱就当然甲搬请出来嘛。我是讲哦，啊，这侪岁啊吼，啊，唔当好来无？我甲秘书长请教。哎，刚有去高雄啦，有去咱的高雄州啦。用啊，这爱有来啊，这身体遐好遐勇啊，地方的领袖啊，佮操守好，大汉捌啊，佮心明志气的，无较紧来。我讲的每一句话吼，拢无妄语，你唔茫甲我怀疑。我食菜食三十年啊，我袂讲白切话。我是要甲你鼓励，是要甲你讲，活着人，活着神，吼、哦，这咱古早人讲的嘛。我要是甲你讲，唔是打这尔啦，佫有足济啦，真正有济啦。一个台湾要变天是大代志，对不对？有一个一贯道的道亲甲讲，迄师兄啦吼，平林。平林就要讲执政，安尼甲我讲，伊讲恁遮个人敢袂当改变99%的人，安尼啦。我讲来用选举的，阮输啦。哦，我讲来用法律的，军事政府入来，阮赢啦，对不对？伊考虑半年，伊比我较早接到法律啦。我就有当时出去山啊，找佛寺啊，参访哦。啊，两个人定在相搭啊，迄个人吼足保守咯，定秘伫厝啊，就讲啊，我都有通食倒啊，我都迄个做劳保退休金8000块吼，啊，我人食，我管台你安怎？你敢知我那个教训？几块岁呢？我咱两个吼，即马变一岁。卖讲你是大，我请问你8000块安怎来？伊讲啊，我劳保来的，我讲你劳保上诶，上诶钱，对不对？我讲你主输，众生诶啦，众生合合诶来啦，我讲啥物叫做众生？众因缘合合而生啦，你是伫修行修读个歹诶啊！我著安尼骂啊，一粒米，一滴水。拢是众生的，你有感恩的心无？你应该是哎呀，安尼唔较对，你叫做修行，你修到多头个歹，你比作山内头得到阿咪？你免食饭呢，你免食水咪？爱上个大地的嘛，正人正的嘛，你连一个感恩的心都无嘛？我六道波罗蜜加了十道波罗蜜，迄叫做啥？慈悲喜舍，啥物叫做慈悲？要有众生离苦得乐嘛，你要有悲观的心嘛。你看到迄个艰苦，你多过安尼，你叫做修行家？唔是，我甲妹妹同我来办身份证。我话你无，伊爱哦，无见好来。迄来吼，迄来就去甲你编，先入为主的观念吼，做歹套，我无骗你。你注意一点。我相信恁等于一定甲真侪亲戚朋友讲嘛，啊，话着手背啊，话无爱甲伊听，啊，我迄当着一个卖馒头的，拄仔用馒头拄仔爱插咧，啊，真正啊，伊讲来互你食安尼啊，啊，我安怎甲说你知无？讲你的馒头吼。即卖自己赚10000块了哈，手工的啦，阿咪做菜包，阿咪做包包春馒头。我讲你自己做赚10000块了哈，哈，家庭阿在讲了哈。我讲你呐参加民政府哈，啊，这馒头有可能外销去日本呢。我不敢怪啦，你哪讲我怪？我跟你讲哦。难怪是因为我甲你怪为着我的利益咧，迄叫做怪咧，迄叫做侵占，迄叫做啥？多你家己，迄毋是怪啦，我爱好啦吼。我咪甲你讲，你要招人一定爱先互伊助力。
我你办民政府的身份证来，家己民政府除了你家己好以外，佫会当救人嘛？你得爱安尼嘛，对不？安尼是毋是足好看、足好听？安尼你敢有话通啊用我？无一个通啊用我啦！我真是毋捌拄着人家用的啦。伊当下讲有啦，讲啊，恁内面四千个是甚物人物啦？安尼啦，啊，拄因朋友来做啥，你知无？因朋友来上课，佮兼做乌型的啦。乌型的啊，足歹哦！我讲啊，迄、那个我有定要做阮遮阳军乌型的队长，要管警察的会使袂啊？伊讲哦，啊那迄个多死，迄个伊讲啊那像你即个吼，要安怎通知，要安怎来管？我讲伊足歹啊！伊讲咱爱对人好嘛，你个会使歹？我讲无共哦，迄警察吼、哦，当时啊吼，无安尼足威袂使安尼啦吼。我讲你讲阮四千个素质无够。啊，无你入唔入来？吼、哦，你素质有够，你入唔入来？伊即摆唔敢阿因，伊即摆因就一班朋友伫遐，咱去等看卖啊！用咱去等看卖啊！伊讲吼，真正咧民政府的牌啊拆开吼，也无人甲你阿伊，讲无人甲你阿伊啦。第一关过啊，伊讲有影呢。国民党来无动作，啊，即摆来吼，机啊拆落安尼，佮有影，佮好像有那么一回事了吼。我讲哦，你莫那么讲遐啦，我知影你是小英的粉丝啦。我就调你讲面小英好听。我讲听秘书长讲的，啊，听阮的委员长讲的，委员长一边那么去迄个美容啊，我调你较刺激的啦。我讲你敢知小英安那个也无动算，伊足信小英啦，你就较侪钱就落去就对啦。我讲你馒头哪个抢闹掉，你安尼都敢落去？哎，小猪安尼饲个肥不出出。我讲吼，我听阮秘书长讲，啊委员长讲，啊小英伫美国讲台湾，中华民国是流亡的国家，唔是主权的国家。啊，等下台湾就讲讲台湾是主权的国家，伊的名叫做中华民国。安尼去得失掉，震怒啦！我听形容讲是震怒啦，因为我迄天迄阵也未来。啊，讲安尼输八十万票，哈、哦，这个是印证，事实是人我咧讲，讲伊选去迄年是输八十万票，咱连两礼拜前都预测啊，吼，啊，迄是美国讲的。我讲，啊，小安袂当选，唔说拢厉害，我啊，甲阮有啥物关系啊？对不对？啊！伊都无要讲实在话啊！啊，你要做政客啊？你有看伊伫做陆委会主委，他最近的话无？一中是唯一的选项，有无？你无注意啊？伊做陆委会主委的时候讲啊，啊，最近佫有讲，伊讲一中是唯一的选项。讲这个一中你是咧指啥？结果看后边问我知影，伊讲咱是同文同种啦、啊。同文同种同地理位置啦，啊，港那边的祖先来，只有少数的原住民，伊无讲隔山族哦，伊讲原住民，你拢无注意新闻啊？小英，民进党的主席呢？伊讲一中是唯一的选项呢，这个一中伊是咧鸡公，开平呢？讲这同文同种呢，同地理位置呢，嘿，安尼敢对？应该是安尼解释嘛，对不对？迄、那个一中的选项当然是指中华人民共和国，但是啊，台湾呢，你唔要错要去痛啊，就对。那你的意思是安尼，对不？啊，安尼咱是要去选头壳歹啊，对不对？你不要中国管呢，无啊？民进党最近这些偷人，尤其是新潮流，小英是迄个新潮流绑架啦，你注意听啊！我讲绑架拄好呢，绑架，因为伊无班底啊。啊，小英有军政基础较魅力啦，为所有的市长差不多新潮流的人，周克宏。单局罗清德
甚至有较早台中市遐个人拢总是立法委员内面嘛是。啊，遮个人伊自从洪基昌，洪基昌是新潮流核心干部之一啦。啊，若要讲新潮流是阿菊啊，是正无后个头家啦。啊，迄两粒土豆银是正策略的模式啦。因两个伫美国会有阿叫阿叫回来啦，啊，所以因这个人是独派偏左，社会主义，社会主义啊要行独派，啊那是另外民进党那边的人，就敢那参像黄昭东、陈良基、陈东山等等，这是独派偏右，不讲。但是因遐人拢无伫管理核心，阿扁啊，其实上是幕后的军师是邱毅仁。邱毅仁甲阿扁啊，花八年诶军师诶参谋，去得失着新潮流诶头人，是安怎？伊讲你有法度影响阿扁啊，是安怎放阿扁啊安尼？台湾人四百年人第一遍做民做总统是安怎个？做到里里啦啦，啊，得爱行后路，啊，得爱揢选票，安尼新潮流煞多啊，两粒土豆银多啊，袂使好势。伊即摆怪邱毅仁没有负监督，或者是没有负某事忠言。逆耳的责任和角色，你看够有可能？一个坐伫厝迄个，坐伫厝迄个，无啥爱徛开坐足久迄个，迄个毋是，迄个毋是遐简单呢。陈东山，陈东山捌来咱遮演讲，较疏范伫袂下，是因为遐来范伫啊。这三十三乡镇，这反七轻，我拄仔拐出来，随来甲接去演讲，爱乌道的是较精呢，伊剃光头。啊，一边伫县政府两个人冤家，陈东山是要和七轻陈友豪去去大炼钢厂，范迪也袂见，也甲无。啊，陈东山要调去做国科会主委，你有看这個新闻？注意有嘛吼？啊，这个阿丁啊，没有说换地，较早换地啊，拢把他塞轮椅啦，这也阻力啊。啊，陈东山袂见到说换地，阿边喏，所以迄个环境的人吼，会受另外一边的影响吼，足弱的，有够弱的弱。我是常咧讲哦，阿扁也算个可怜咯，无代无志，因某安尼啦，啊，迄嘛是命运啦，哦，迄个咱秘书长、嘛委员长啦，我刚做个去台南，我两个赛车去，我甲讲哦，我阿扁也好可怜，我讲哦，我若甲阿扁也算命吼，你敢要相信？依照国民党的体制下面，你要做大官，要有大官的官格。你若是销售一个乡会做到大官，叫做富贵不耐久。有一种名格是安尼哦，官杀人亡，正官正人亡，但是后边迄个温接袂落。这个时阵，你若专心议题，要个人该笑脸，但是。这个温偏偏啊，会有无应该有的钱走进来，你了解意思？讲你有管理，有职权，你就会忘了我是谁。有一挂生意人会拼我来，这个时阵要见你爱排队爱夜排啊，大家问看你欢喜无？啊，你变咯？阿扁啊，你可能唔敢，
但是在厝迄个咧，安尼造成着台湾八年的疫情都啊避袂开。我甲阮委员长讲嘛，迄叫做富贵不耐久。富贵不耐久，你啊只要卡着官司，绝对保证去关。爱变咯，即摆全变啊变咯，咱要甲救啊，救啊！问老大意思就是，伊伫2005年5月30日，2007年5月30日，伊讲台湾关系法是国际法，是讲台湾是一个主权的国家。我来加入国际的地位，有讲无？读台湾的法律都读个歹呀。台湾的关系法唔是安尼讲嘛？伊讲美国讲，美留外国的国家、民族、政体，台湾等同那个名词，迄个是名词意义嘛。所以民进党用台湾关系法。要来甲美国对立，要来甲美国争取权利，但是这是下面的福利而已，只不过是买武器而已嘛。台湾关系法内面是咧讲要保护西太平洋的安全甲地位，这个是一个幌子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咱都有旧金山和平条约嘛，啊，变啊，伫战争史第一册的第35篇。伊讲，伊要移心军事审判，第一定不回；第二遍要交100几万，伊若中啊无爱。电信组这个唔知是咪回收啦，反正就剃光头甲穿袈裟。我那个朋友啦，伊将伊差不多100条官司啦。一日爱走2条，伊哦，伊讲，你，咱秘书长好意要甲伊，甲阿必然救出去，伊讲，伊若出去，中啊，政治生命就无去啊。我咧甲讲，是你的政治生命无去，毋是阿中啊啦。我有影呀，你去高雄啊，看伊看板，嘛拢揢阿必然的迄个靠手靠的安尼开。啊，变啊，都爱揢一挂所谓的广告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政治吼，我讲实在，你若无真正讲安尼，发心为众生吼，千万唔通去插啦。你早晚会落地角啊，落地角是拄啊好呢。迄有当时还阁爬袂开，足恐怖的呢，是安尼足恐怖的。为百姓设想，是咱的宗旨。台湾民政府靠大家，大家加油！对了后一定要用心用力，感谢。有机会经过嘉昌路245号遮夜军来坐，啊，若拜三拜四，我即摆伫台南州，咱遮有台南州的，吼、哦，有机会咱甲来探讨，好不？我要台北州呢，我跟你讲哦，我若中国话学了较好诶，我才来。啊，无我国语不会很标准。台语买通呢，哦，你台北州呢，好，谢谢。各位同心，下课休困啊。